我想问一下这个老板，你是知道我爱吃辣，还是你家辣椒是免费的，还是咋的了？给我放这么多辣呀！鼻涕出来了也就算了，居然辣的我这个汗啊，看这个汗，看我这脖子上这个汗，我都黏了，额头上的汗。你们就看我这鼻子上这个汗，这个汗珠子，啊，给个算计吧，老铁们，这家伙的吃了肯定就喝脸浮水了。我真娘啊，自己看吧，自己就看这汗，你们还说这冬天冷，这冬天到底是冷还是热，看这汗水。这个是汗珠子都顺着嘴鼻子流下来了，哎呦，辣死了。